台语汉语本是第104面，约翰福音第1章，咱先看第6节到第8节。见到我来读，请咱斗阵来看。约翰福音第1章第6节，有一人对上帝起来，名叫约翰。这个人来做干净，是要为着光做干净，互众人对伊来信。伊毋是迄个光，是要为着光做干净那边。第2节，同款伫约翰福音第1章第19节到34节。约翰福音第1章，咱对第19节来读起。第19节，约翰的干净记伫下底。犹太人对耶路撒冷找祭司甲利未人，就问伊来问讲：你是一谁？迄时约翰承认无隐瞒，伊承认讲：我毋是基督。佫问伊：这是怎样？你是以利亚吗？伊讲：毋是。你是迄个先知吗？伊讲：毋是。就甲伊讲：你是一谁？互阮通回复找阮的，你着讲家己是怎样？讲，我就是在叫着旷野的声讲，修直主的路，亲像先知以赛亚所讲的。24节，遐个人就是法利赛人所找的，因佫问伊讲：恁若毋是基督，也毋是以赛亚，也毋是迄个先知。怎样行水礼啊？约翰应伊讲：我是用水行水礼，有徛伫恁中间的，恁毋捌伊，伊就是倒落我来的，就偷伊的话大，我也袂砍得。这个事行伫约旦外的伯大尼，就是约翰行水礼的所在。29节。隔日，约翰看见耶稣就问伊，就讲：你看，上帝的香膏，就是担当世间的罪的。这个就是我所捌讲，有一人倒落我来，正做我的代先，因为伊本代先我得的，我本毋捌伊，独独要互伊显明着以色列人，所以我来用水行洗礼。约翰佫干净讲。我捌看见圣神亲像钱仔对天降落，吊着伊顶面。我平素毋捌伊，独独找我用水行洗礼的，甲我讲：你看圣神降临，吊着伊顶面，伊就是用圣神行洗礼的。我捌看见来干净，即个是上帝的囝。以上。咱今仔日要请丁宏文传道来证道，伊证道的题目是活出有见证的生命。非常的平安，平安。咱三个来祈祷。慈悲较大天地，阮伫即时献上我感谢，感谢你搁一摆引导阮到伫你的面前，互阮通过这机会来明白主你的话，伫即时也恳求你来帮助阮，互阮对阮所领受的来成做阮生活的东西。伫你面前献上我恳求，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。阿门。咱今仔日是读约翰福音。约翰福音的作者，伊用7个真大的神迹来配合耶稣的讲论，以及侪人的见证，来详细解说约翰福音内面伊所讲一个真重要的主题。尤其是咱会当来看第1章第17节，约翰福音第1章第17节，安尼讲，律法是对摩西来传。恩典甲真理是对耶稣基督才有。规本的约翰福音书拢是在讲这个主题，恩典甲真理是对耶稣基督才有。伫圣经内面会当有7个字来表达叫做神迹的字。约翰福音书内面所讲的神迹，作者用一个甲其他的人拢无共款的字。
不管其他人安怎用，总是约翰伫遮用一个真特别的字。这个字伫咱约翰福音书内面，咱翻译做条头记号，就是在甲咱讲，神者是一个条头，是一种记号。我伫几啊年前，我看过一部的影片，这部影片叫做《灵异象线》，我毋知有人看过啊无？我互伊个名，我受到伊个名会吸引，所以我是一个真好伫去电影院来看电影的人。总是我看到这片影片伫电影院内底放送的时阵，我就去看。我看出了，我感觉，这出影片无我想象遐尔啊好看，感觉足拍算的。毋过我今日要伫遮来甲大家介绍这个片。这个片内底，伊剧情虽然无真正足好看，总是伊内容，互我感觉真丰富。这个影片的主角是一个神父，这个神父伊有一个某，伊有一个查某囝，一个查某囝。咱可能想讲，一个神父安那有某有囝，所以咱来了解，伫国外毋是讲神父。就是无结婚才称做是神父，有一寡教派因用阮神父来结婚，应该是讲因用阮神职人员来结婚，总是咱依然是称伊做神父。可能伊的身份较满伫咱基督教会所称的即个牧师的即个职分。所以神父、神职人员是会当结婚的，毋是全部都必须爱守独身即个概念。伊的查某囝，有一种镜头就是皮肤。伊的查某囝对水真敏感，所以伊认为啉的水拢受到污染，所以伊逐摆啉一杯水拢啉无哩。就将伊放地，将啉到一半的水放到规间厝拢是。然后，这个神父的小弟，毋是这个神父的太太的小弟，伊是一个讲球的选手。因为有一个经过咱讲低潮不如意的时间，所以伊嘛暂时休困，无去讲球，来甲即个伊的姐姐。伊的姊夫来相甲大，伊的太太伫故事的头前，伫即个影片头前就发生车祸来死。这个神父伊无法度接受，为什么伊一个奉献为主来做工的人，伊会上心爱的人，会竟然拄着一场的车祸就来死亡？所以伊真来问上帝。上帝啊，为什么你互我拄着即款的代志？所以，即个神父就无搁继续伊即个牧会的工作，伊转去伊家己的故乡，伊买一棵田，伫遐来种田。有一天的透早，即个神父起床了后，伊发现伊所饲的狗拢伫遐吠，吠到足大声的。原来是伊所种做的田内面出现一个真奇怪的图，咱讲一个形状，咱讲麦田圈。了后，全世界的逐角落拢也陆续来出现即款真奇怪的物件。科学家认为，即个奇怪的现象是外星人外星的人所造成的。外星人要攻击地球的记号，然后即个影片内面也安尼，等讲即个神父真正拄着一个外星人，伫争斗的过程中间，伊的查某囝，互即个外星人掠去，即个外星人的武器就是会当为伊的手中来喷出毒气。当即个外星人将伊毒气要注入去即个查某囡仔的喙内的时阵，即个查某囡仔伊的下躯较重，所以伊无喘气，
伊心中嘛定记。伫相见的过程的中间，即个身躯的太太小弟，伊举一支咱讲球棒，甲即个外星人咧拍来拍去，结果无细之伫厝内讲着即个查某囡仔，伊所啉无完的即个水的杯仔，内面的水化伫即个外星人的身躯顶，即个外星人的皮肤来受伤，所以因知影原来外星人真惊水，所以即个小弟就赶紧将厝内规间大杯小杯的水拢甲讲无化，甚至即个外星人身躯顶来甲讲去，所以通过安尼，即个小弟来收拾即个外星人。即个男主角经过即个事件了后，伊重新来转到教会来担任神父的工作，因为伊知影，伊的查某囝因为皮肤，所以并无死，因为毒气无法度来进入伊的气管内底，伊无吸入即块毒气。然后，伊的查某囝对水敏感，伊知影这毋是个巧合，因为外星人真惊水，伊将一杯一杯的水放到满厝边规厝边拢是，这是有伊的原因的。然后，伊的太太小弟一个讲球的选手，伊捌制作全世界全垒打上远的纪录，伊拄着不足以领导来大，这嘛毋是一个突发的现象。这其中拢有一个真特别的安排。这个安排是啥物？这个身躯有一个真深的体会，就是这中间拢有上帝上好的安排，上帝伊上好的安排伫咱每一个人的中间。亲像咱头拄启用所读的，我的意念毋是恁的意念，我的路远过恁的路，这是上帝对咱每一个人来讲都是共款。咱无法度来了解上帝对咱上好的是啥物。当我看过这个影片真久了后，我有一天伫路边摊，我发现这部影片，我就赶紧甲爬转来。当我在真正看这个影片的介绍时阵，我发现原来这个影片的片迄个名称有一个真特别的所在。咱知影有真侪外国片在翻译的过程中间，拢将迄个翻译的名称翻了奇奇怪怪，煞互咱毋知影这影片在讲啥物。这个影片伊的英文的名称，咱若直接翻过来是叫做记号。这个影片其实是在甲咱讲记号。是啥物灵异事件？灵异事件到底是啥物？伊是咱沙漠，总是伊是在讲一种记号。所以咱知影，这个身躯的查某囝患皮肤，这个查某囝对水敏感，伊的太太的小弟讲球不注意带离因兜，甚至伊的太太出车祸来死，伊拢看做是一种记号。同款，伫约翰福音书内面所记载的神者。咱毋是独独要看伊做一种神者，咱是要亲像伫影片所讲的，嘛是要亲像约翰福音书的作者伊所用的是共款。咱所要看的是一种记号，这个记号是要互咱看啥物？就是要互咱看恩典甲真理是对耶稣基督才有，恩典甲真理是对耶稣基督才有。所有的记号拢是咧帮助咱来看见即个真实、真要紧的真理。苏格拉底是一个真伟大的企业的科学家，伊教导人爱认捌你家己，总是当别人来问伊讲，你敢有认捌你家己的时阵，苏格拉底伊嘛安尼讲，我也嘛毋知呢，我今仔知影一件代志。
就是我什么拢唔知。中国的孔子伊安尼讲，君子谋道不谋食。就讲一个君子，伊上重要代志是要追求真理，毋是要为着专家来伫遐话路。伊嘛讲，朝闻道，夕死可以。哦，透早听到道理，安尼我暗时我若死去，安尼嘛无要紧。总是直到孔子死的时阵，伊家己永远还未找到伊所讲的这个道理是啥物。印度的释迦牟尼，伊认为人类一切苦难的来源是人类的欲望，只要将一切的欲望来除去，所有的问题就会当得到解决。总是咱嘛真正有看见，无有啥物人会当真正来通过修行来除去一切的苦难，愈修行是拢愈苦难啊定。所以当行说礼一番得叫讲，你看上帝的羊羔，就是担当世间的罪的，就是伫甲全世界的人讲，人类的希望在于这位上帝的羊羔。这个羊羔是担当世间的罪的，也指出人所有的问题是在伫罪的问题。人的问题是在于做问题，这是苏格拉底、孔子、释迦牟尼，甲一切的宗教家、哲学家，因所无法度解决的问题。咱咧看《约翰福音书》的这段记载，咱看见行做礼约翰完成上帝所托付的。这段圣经咧甲咱讲，伊家己讲，伊毋是基督。伊毋是以利亚，伊毋是迄个先知。行说礼约翰，伊讲伊毋是基督，咱的确无啥物款的疑问。总是咱若伫查考约翰行说礼约翰即个人的时阵，咱有时阵可能根据旧约内面马勒基书内底所讲的，讲以利亚是比赛亚的先锋，安尼。咱知影，行说礼约翰的确是伫耶稣的头前最开路的使者，安尼伊内毋是以利亚咧。而且行说礼约翰讲，伊毋是以利亚，伊是咧讲，我毋是以利亚本人，总是我担负的使命是甲以利亚所担负的使命同款。因为正人所期待的以利亚。是旧约时代的以利亚重新搁再转来，所以行说礼约翰伊好伫即一点。行说礼约翰受以利亚的身份，总是伊毋是以利亚。行说礼约翰也否定伊是迄个先知，因为伫犹太人的观念中，讲迄位先知，迄个先知就是咧讲弥赛亚。伫这段经文，咱看到行说礼约翰的回答，是一摆比一摆搁较短。咱看到行说礼约翰伊的一个特色，就是伊对头到尾拢无注重伊家己本身，伊看重的是宣扬耶稣基督。所以我要带咱三角来看，今仔日这段经文内面，咱到底要安怎来看行说礼约翰即个人？第6节伫甲咱讲，行说礼约翰是上帝的使者，一来是要为着光做见证，互众人听见伊所传的来相信。伊本身并毋是光，是要为着光来做见证。其实咱知影，行说礼约翰是耶稣基督的开路先锋。第23节，行说礼约翰用以赛亚的话来讲，我就是伫行伫旷野的声，讲修直主的路，亲像先知以赛亚所讲的。所以，咱会当看到行说礼约翰，伊用一生在为主备办，为主见证。
伊的见证，我伫遮要分做三个重点来讲。头一个重点是行水的约翰将耶稣基督显明予人，毋但是予以色列人来听，是予全世界的人。伫旧约内面所有先知，因所宣传的信息，拢是针对犹太人、以色列人，总是行水的约翰，伊所做、伊所传的信息是包括全世界所有的人。伊的见证，咱摆当有三个主题，咱三个来看。头一个，咱看见行水的约翰，伊真捌家己，伊忠实伫伊所受的托付。一个对家己有真捌的人，才有可能伫上帝面前看无家己。伊家己知影，伊只不过是叫伫旷野的声。然后第二点，咱看见行水的约翰，伊家己谦卑，伊高举耶稣基督。伊伫伊传道的工作上有明显的成就，众人拢喜爱到伫伊的面前来接受洗礼。咱会当讲，伊当成做一个真伟大的报道家，总是伊无借着即个机会来得到众人对伊的尊敬。伊否定一切的水名、独独来高举耶稣基督。咱要带别人来信主。人伫看的是啥物？就是伫看即个基督徒到底是安怎伫过伊的生活。伫看即个基督徒是毋是达到伊的信任，然后才决定要跟缀伊来接受同款的信仰合法。行水的约翰，伊就是伫做即款的代志。第三个主题，咱看见行水的约翰。伊引带众人明白耶稣基督，伊的工作是传悔改道，伊甲人行洗礼，来避免人的心回应主耶稣基督。所以行洗礼的约翰，伊的所行所做，互咱有真好、有真大的学习，就是咱着爱勤读圣经，明白上帝，来宣扬福音，然后咱讲耶稣基督。担当咱的罪过，仰望别人来接受即个信仰的时阵，咱会当表现出咱已经来离开即款的罪恶，咱已经来得到拯救。安尼别人嘛才有法度来跟缀咱的脚步，来接受即款的信仰。咱要诚做见证信仰的一个人，所以咱嘛爱来思考。有时阵，当咱家己所行无够行，咱讲来哦来哦，信福音真正好。安尼，即种福音要安怎来传？别人根本毋相信即个福音真好啊！咱若是讲到暗，由头到尾来讲信上帝真起路，哪有可能会互人来相信？所以，传福音的一个前提。就是咱必须爱诚做即个福音的见证者，咱的所行所做必须爱甲咱所相信的来符合。第二个重点要三角来看，就是行水的约翰伊的见证，证明上帝羊羔耶稣基督就是上帝的囝。当伊替耶稣行水礼的时阵，伊看见圣神亲像正对天降落，跳伫耶稣的顶面，所以伊讲：我要看见来见证即个上帝的囝。所以，什么人是见证人？见证人就是看见人，就是听见人。行水礼约翰将伊所看见的，忠实来向众人宣传，来报扬。所以，咱嘛要诚做一个见证人。咱必须爱将咱所看见的、将咱所听见的来甲别人讲。最后一个重点就是行水的约翰的见证，叫人来诚做耶稣的学生。主耶稣上天以前，
伊留互学生上大的使命，就是要互万百姓做伊学生。一个基督徒对家己的要求，通常是有信就好啊。我有信啊，我有信，总是咱知影，咱若是要真正来遵趁主的教示来行，咱是要诚做一个学生，诚做一个门徒，咱毋是要诚做一个信徒来行。我毋是讲我已经信啊，我要讲我有行出来啊，我有照圣经的教导来安尼行，我才是诚做真正的一个基督徒。我有看过一个影片，免讲影片，一个底片，伫网络上的，伊安尼讲，有一个人，伊派伊的十字架在行，伊甲上帝讲，上帝啊，求你减轻我的痛苦。啊，行，伊常常想一个方式，伊家己机仔开始记，记到较底，较底了就较轻嘛，所以佫歹起来，继续行。行，发现有玩真重，所以伊佫放落来，用机仔佫较记到较底，然后伊讲上帝啊，感谢你，这是一个真轻，伊就安尼行。伊甲真侪人等伊行，别人拢真艰苦，总是伊家己真欢喜，伊真喜乐，因为伊的十字架是真轻的。当行到一个咱讲山坎的所在。别人拢将伊的十字架甲放落来，长途准拄好，甲爬过对岸，然后行过，再搁收起家己的十字架行过。所以即阵伊发现，伊的十字架无够长，伊就遐讲：上帝啊，哪会安尼？所以即个底片，互咱有一个启示，就是伫咱身躯顶，咱常常感觉有真多的重担。黄博士头拄讲。恁着爱照圣经教导来行，可能咱想落来感觉讲，哪有可能？我跳厝边亲像家己，可能我家己跳袂落去，佫跳厝边亲像家己，是讲，即个厝边就遮尔恶质，我要怎去甲听？我无叫冠军，无去甲救抓，就真好啊！我佫叫听，所以对咱来讲是真大的重担，总是这重担要诚做咱人生路马时阵，咱进入上帝的家的时阵的一个标准。我知影真侪传教者伫讲台顶咧要求讲，咱该照圣经的这个标准来行，总是真侪信徒讲，哪有可能？牧师你家己嘛无做甲够啊！其实伫即阵，咱来了解，传教者伊无法度逐摆拢做一种提醒，就是咧讲。圣经这个标准是咱要一世人来考走的，是咱一世人努力的目标。讲伫每礼拜这种信息分享的过程中间，常常牧师都感觉讲我这礼拜爱去跳厝边亲像家己，我这礼拜爱去邀请别人70个礼拜，安尼对咱来讲，即块重担伤重，咱抬袂起。咱可能会甲上帝讲，上帝啊，求你互我较轻松一个。我排袂当啊！所以你将我十字架甲记掉，总是咱无应该是即款的方式。咱应该有一种体质，是咱要用一世人来做即款的努力。黄博士传道嘛是爱往即个方向来做，咱做信徒嘛是爱往即个方向来做。所以咱看见，行出的约翰伊一生。伊是一个叫伫旷野的声，伊是伫黑暗中为光做见证的。伊用伊的一生来做即块见证，同款，咱嘛要用咱的一生来努力，用咱的一生来做见证。咱听道理，毋是一工两工就当来安尼行，咱是要用咱的一生来努力。所以通过行出的约翰，最后要用3点来甲咱三角做勉励。头一点。就是咱必须要将咱本身放伫上帝的计划的中间。行出的约翰，伊是一个将一生放伫上帝的计划中的人。咱的生活，伊是亲像咧甲上帝抢大树共款，拔河。咱仰望上帝，
徛我这边，上帝求你徛我这边，总是圣经教导咱必须要徛伫上帝迄边。咱毋是要甲上帝抢过来，咱是要徛去上帝迄边。总是咱定来一样讲，上帝啊，求你来照我的意思来行。咱在祈祷时阵，上帝啊，求你安怎。好似像咱咧面对上帝，咱要做上帝头家共款，上帝做咱的心路，总是即款的方式是毋对的。咱必须要将咱的一生放伫上帝计划中间。咱通过祈祷，咱向上帝，上帝啊，求你来帮助我，互阮会当来了解你的心意到底是甚物，将家己的性命放伫上帝的计划中间。第二点就是真心的悔改。行洗礼约翰伊所传的洗礼是甚物？悔改的洗礼。所以咱知影，真正的悔改是一个完全的改变，毋是心思意念，但更较是一种行为的改变。行洗礼约翰伊毋是伫宣扬耶稣基督那定，伊有完是咧传悔改即种的消息，互众人悔改，然后来信主耶稣基督。所以一个基督徒，毋是讲我是一个基督徒那定，是必须要伫每一日，搁一摆来反省，我今仔日有犯什款的罪过，犯什款的错误，然后我要安怎来做改正。第三点就是咱要学习，亲像行洗礼约翰同款，咱要知影家己的角色，谦卑来甲上帝同行。约翰行洗礼约翰，伊知影家己不过是福音的开路先锋，伊毋是福音的主角，伊是一个叫做旷野的声，伊毋是真理的本身，伊是路光，伊毋是主人，伊甚至讲。伊替耶稣基督换话，也袂堪治。意思是讲，伊连做耶稣基督的路光也不配。约翰实在是知影伊家己的角色，我是一个谦卑、甲上帝相合行的人。所以，换咱的性命，咱嘛亲像行洗礼约翰同款，咱毋是将上帝放伫咱的计划中间。咱是活伫上帝的计划中间，咱用咱的性命来见证主耶稣基督，互咱毋通记牢家己所开的十字架，提醒咱开十字架虽然真艰苦，总是咱最后要通过咱每一个人所开的这支十字架，来进入上帝为咱所预备的所在。相时，也要伫即个今仔日。是总会所定主席号奉献主席，嘛是咱中会所定教育部的奉献主席。咱搁一摆来反省，咱伫咱教会内面即种的教育事工，咱安怎伫做？咱的主席号的教育安怎伫落实？咱是伫甲教，伫甲讲哪定，还是咱每一个人拢会当诚做伊的模范？主席号的囡仔看到咱每一个人。这个是我的模范，我要照伊的所行来行就会使。毋免咱讲几道拖几道，讲老师你讲你家己嘛无做到到，你为虾米来要求我？毋望咱搁一摆来思考。上好的教育就是通过咱的所行，要来教育咱的细囝来成长。咱也要通过安尼，来活出一种有品质的生命。咱三甲来祈祷。慈悲大大慈悲，我感谢你，互阮领受真理。总是阮也恳求你，因为阮知影，阮的肉体虽然阮的心灵也软弱，所以定定阮无法度行出阮所听伊的真理。阮恳求你来加添阮的气力，来帮助阮有勇气、有气力来面对阮所行每一日的生活。伫阮的生活中，阮抓你做阮的中心，
互阮通过阮所行来见证阮所信的主耶稣基督的福音。愿主你帮助阮，互阮本身真做见证者，亲像行洗礼约翰一样。阮伫你的面前，献上感谢、恳求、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。阿门。